海生，你爹刚死，你又是个病秧子，这艘用你爹买命钱换来的新铁船，交给你就是败家。签了字，这船大伯替你掌管。别不识好歹。村委那个四面漏风的旧盐棚，还有那条马上要散架的破木船，留给你安身，已经算我们老周家仁至义尽了。赶紧按手印，拿着钥匙给自己留点体面。记住了，签了这分家协议，以后你就算是饿死在沙滩上，也别来求我们借你1粒米。你们的算盘打得真响。这分家协议我签，白纸黑字，两不相欠。从今往后，海上的风浪咱们各安天命。只希望将来你们这艘铁船沉底的时候，别来求我这艘破船救命。哈哈哈哈哈哈哈！求你，老子要是沾你这穷鬼半点光，出海就让浪拍死，赶紧滚下海喂鱼去吧！我不仅没死，还能在水下呼吸。极品野生金头大黄鱼王，就这2条，抵得上2艘新铁船。大伯，金宝哥，你们抢了我的铁壳子，老天爷却把整座东海龙宫都送给了我。青石湾的规矩该换换了。王经理，您受累给长长眼，这可是我们家新铁船，昨晚刚打上来的好货，整个码头您找不出第2家。咱们周家现在是兵强马壮，以后这供货量绝对少不了您的。成色还行，算你们30块钱吧。过秤。海生，你那破船还真敢下水，别在这丢人现眼了，赶紧回去，别冲撞了王经理收货。要饭要到收购站来了，赶紧滚，让一让，上好货。我的老天爷，这是深海野生金头鱼王，这2条加起来得有5、6斤重，鳞片完整，毫无擦伤，活水绝品啊！小兄弟，2000块现金，我全收了。2000块？海生，你小子走狗屎运了。刚好大伯家里最近手头紧，新船还要买柴油，这钱咱们先。昨晚刚签的字，上面的红手印还没褪色呢。你刚才不是说各凭本事吃饭，周家的体面你们留着，这海里的财富我拿走了。海生啊，你这孩子怎么这么记仇呢？昨晚风大雨大，大伯那是考验你独立生活的能力，咱们打断骨头连着妹，那断亲书就是做给外人看的一个形式，当不得真。你这刚赚了钱，自己把握不住，大伯替你先保管着，以后给你娶媳妇儿用。各位乡亲做个见证，昨晚大伯收走我爹用命换来的铁船，把我赶出家门的时候，说的可是掷地有声。我病重快死的时候，我是个拖累，这亲缘说断就断。现在我拿命从海里捞了点真金白银，这骨头和筋又自动接上了。大伯，这青石湾的规矩不能全凭你一张嘴来定吧？周海生，你少不知好歹，没有周家，你算个什么东西？怎么着，在我这收购站里还有人想明抢不成？这位小兄弟的货是我收的，钱也是正大光明给的，白纸黑字签了分家，那就是2家人，谁敢在这闹事，我马上报派出所。好你个周海生，你有种！等你把钱败光了，别跪在大伯门前求一口饭吃。走。王经理，今天谢了，以后有顶级的深海货，我第一个送到您这儿来。小兄弟是个明白人，以后咱们常来常往，只要货好，价格绝对让你满意。林叔，忙着呢。是海生啊，听说昨晚你大伯把你，你来找叔有啥事儿？林叔，我分到的那条瑶索山盘昨晚散架了，我想在您这儿买一艘现成的2手木船，再请您帮忙全面翻修加固一下。
最好能挂个小马力的柴油机。海生啊，叔知道你心里苦，但这造船、修船、木料、桐油、柴油机，样样都是现钱。大伯把你赶出来，你手里哪有闲钱啊？叔不是不帮你，实在是这成本。爹，海生哥遇到难处了，咱们库房里不是还有一艘别人抵债的6米长木船吗？要不先借给海生哥用着，等他以后赚了钱再慢慢还。巧月，谢谢你。不过我今天不是来赊账的，我是来谈生意的。林叔，这是500块定金，那艘2手木船我要了，您用最好的红松树帮我重新做龙骨，挂个3匹马力的旧机器，剩下的钱算是双倍的加急工钱。3天内我要看到船下水，不够我再补。这么多钱，海生，你没干什么犯法的事儿吧？林叔放心，这是我今天早上刚卖了大黄鱼赚的，干干净净。这青石湾没人比您的手艺更好，这活儿您接不接？接，怎么不接？海生，你放心，叔就算这3天不睡觉，也把这船给你收拾得漂漂亮亮的。海生哥，那我帮你补几张结实的新网吧，算我送你的。好，那我就等巧月妹妹的好网了。大家可别被周海生骗了，他早上那是运气好，在发小生什么死水坑里捡了2条瞎眼鱼。他那病歪歪的身子，拿到钱肯定去镇上赌钱或者买药喝了，估计这会儿已经倒在哪个水沟里起不来了。我这当大伯的心里苦啊，把铁船留下来，就是怕他拿去卖了换赌资。哎呀，等他过2天饿得受不了了，还不是得回来求我？我话放这儿，只要他肯在大家面前认个错，把分家单撕了，我肯定给他一口饭吃。大山叔也是一片苦心啊，海生那孩子确实太冲动了。我的乖乖，凤凰牌大干，这得160、70块钱吧？还得要工业券呢。海生，你真发大财了啊！这精白面和猪肉得过年才吃得上吧？周海生，你个败家子，赚了点黑心钱就去摆阔，这钱本该是拿来给铁船买柴油的，你这是挖我们周家的墙角。老刘书记，您正好在这儿，您给评评理。这海生赚了钱，不先孝敬长辈，不补贴家用，跑去买这些奢靡的玩意儿，这符合咱们村的规矩吗？您可是咱们村的当家人，得管管这种不忠不孝的歪风邪气呀。海生啊，虽说这钱是你自己赚的，但咱们农村讲究个长幼尊卑。你大伯大妈以前也养过你，你这刚有了进项，是不是该……刘书记，这规矩我懂，但您看清楚了，昨天半夜大雨，大伯收走我爹的铁船，把我赶去漏风的盐棚时，可是亲口说的生死由命，这上面还有您昨晚被他们拉去做见证时签下的字。怎么，昨天晚上我是一无所有的病秧子，这断亲书就是铁打的规矩。今天下午我买得起自行车，吃得起肉，这断亲书就成了废纸一张。刘书记，如果青石湾的规矩是谁穷谁活该被欺负，谁富谁就要被强行吸血，那这规矩不守也罢。大山，你糊涂！昨晚我劝你留点余地，现在人家海生凭自己本事翻了身，你又来这儿眼红耍无赖。白纸黑字在这里，海生现在的钱跟你们周家没有半毛钱关系，都给我散了，别在这儿丢人现眼。刘书记，谢您主持公道，改天来我新船上喝酒。海生，幸不辱命，龙骨全换了硬木，挂机我托人找配件大修过，跑起来绝不比那些大铁船慢。林叔的手艺，整个青石湾没人能比，这船比我预想的还要好。巧月妹子，辛苦你帮我补网，这几天去镇上买配件，顺手给你带了个东西。这太贵重了，海生哥，我不能要，我就是帮了点小忙。这几天你起早满场帮我织网，手都磨破了。这鞋是让你以后在海滩上走的时候，不用再被碎贝壳扎脚。收下吧，这是当哥哥的一点心意。你要是不收，这网我可不敢用了。谢谢海生哥。你以后出海一定要注意安全。
放心吧，这片海现在是我的地盘了。秀儿，你看看这8匹马力的大铁船，整个村就我们家有。跟我结婚，你以后就是天天吃海参鲍鱼的阔太太。金宝哥真有本事。我听说赶海是个技术活，你这大船一天能捞不少好东西吧？那当然，等会儿我就去雇村里最有经验的老把式，专门去深水区的聚宝礁下网。明天一早，我保证让你看到满满一船的锦绣龙虾和大海斑。聚宝家是吧？明天一早，我保证让你捞上一网惊天地泣鬼神的绝世好货。堂哥，咱们走着瞧。赵伯，就把这套最贵的尼龙大网下在这儿。秀儿今天要在码头看我下货，必须给我捞出一网镇得住场子的好东西。金宝啊，这聚宝礁底下暗流多，礁石也锋利，平时咱们都是下小网碰运气，你这大网撒下去，万一挂底了，网破了不说，船都容易翻啊。怕什么？我有的是钱。这船可是全新的铁壳子，马力足得很。给我下，出了事我担着。堂哥想拿我爹的船去女方家摆货，这片海可不认你身上的西装。胃口倒是不小，可惜这些绝品海货你无福消受。穷酸样，开着个破木船也敢来深海区晃悠，怕是连根海带都没捞着吧？少伯，起网！金宝，大货，绝对是大货！这重量，我打了一辈子鱼都没见过，怕是有100-200斤。哈哈哈，我就知道，我周金宝就是干大事的料，快拉上来！我要让秀儿看看什么是青石湾的实力。秀儿，你瞧，咱们金宝回来了，看那渔网沉的，今天肯定是个大丰收。金宝哥看着就是个能干人。少伯，开网，让大家伙开开眼，看看深海里的宝贝。这什么东西？臭死了！我的老天，金宝这是去捞茅坑了吧？金宝，你这是搞的什么鬼？不可能，不可能啊！赵伯明明说是大货的，怎么全是些死鱼烂泥？堂哥，大清早的在码头堆肥呢，这品味确实别具一风。周金宝，你个骗子！还说让我吃鲍鱼龙虾，你就让我看这堆臭狗屎，这群下不下去了？周海生，是不是你搞的鬼？我明明看到你早上也在聚宝礁。堂哥，脑子是个好东西。我一艘3匹马力的木船，能去抢你8匹马力铁船的网，自己技术不行，连活水和死水沟都分不清，就别把责任往别人身上推。哎呦，海生兄弟，今天有没有弄到什么好货？我上面有市里来的大领导，正愁没顶级食材招待呢。王经理，您来的正好，我刚从深水区捞了2只小玩意儿，您长长眼。神了，锦绣龙虾还是这种极品个头！海生兄弟，你这手艺简直绝了！这2只龙虾，我市里的老总愿意出5000块，连带着这些石斑，一共6000，现结。乔月，走，去百货大楼，今天给你买台缝纫机。爹，这口气我咽不下去。秀儿跑了，十里八乡现在都在看我们家的笑话。那个病秧子凭什么一天能赚6000块？他买缝纫机，买自行车，全村人都快把他当祖宗供起来了。爹，这口气我咽不下去。秀儿跑了，十里八乡现在都在看我们家的笑话。那个病秧子凭什么一天能赚6000块？他买缝纫机，买自行车，全村人都快把他当祖宗供起来了。也只能在岸上干瞪眼。
您的意思是，等后半夜村里人都睡熟了，你去码头，用锥子在他船底池水线以下凿几个隐蔽的洞。明天他一出海，船到了深水区就会漏水沉底。到时候他不仅钱得打水漂，命保不保得住都难说。这就是他不认长辈的下场。好，我今晚就让他知道跟我周金宝作对的下场。住手！周金宝，你这大半夜的不睡觉，拿着锥子干什么？堂哥，半夜3更来帮我检查船底。周家的人什么时候变得这么乐于助人了？我路过，我东西掉海里了。我拿着锥子是防身的。防身？拿着破船底的锥子防身？周金宝，你这是在谋财害命！要是海生明天开着漏水的船去了深海，那可是要出人命的。走，跟我去派出所。刘书记，海生，这都是误会啊！金宝他就是一时糊涂，嫉妒心作祟，绝对没有想害人的心思。看在咱们过去一家人的份上，别报案，千万别报案啊！金宝要是留了案底，这辈子就毁了。现在知道是一家人了。半夜去凿人家船底的时候，怎么不想想？这事儿，海生是苦主，到底报不报案，海生算了算。大伯，让我不报案也可以，但我昨晚受了惊吓，这船也差点被毁，我的精神损失和误工费，你们得赔。赔，大伯赔。海生，你说个数，大伯就算砸锅卖铁也赔给你。1000块，现金，今天中午之前交到刘书记这里，少1分，咱们就派出所见。1000块？你抢劫啊！你那破船卖了也不值100块。堂哥，你搞错了，这1000块买的不是我的船，是你不用去坐牢的自由。好，我给。海生，你够狠。规矩是你们定的，路是你们选的。大伯，这才刚开始，别急着喊疼。海生，你说个数，大伯就算砸锅卖铁也赔给你。1000块，现金。今天中午之前交到刘书记这里，少1分，咱们就派出所见。刘书记，这里是1500块，青石湾西侧的那片黑泥湾，我连包3年，这是定金和第1年的租金，您点点。海生啊，你有钱了，想搞养殖，叔绝对支持。但这黑泥湾可是咱们村公认的毒泥地，那片水域终年不见阳光，底下全是沉积臭泥，扔什么死什么。你把这么多钱砸进去，连个响都听不见啊！刘书记，人家周老板现在可是有钱人，您就别咸吃萝卜淡操心了。他愿意往臭水沟里扔钱，那是他有魄力。人家这叫千金难买乐意。唉，到底是年轻气盛，有了2个钱就不知道天高地厚。这黑泥湾要是能养活海鲜，咱们村的人早就发财了，还能轮得到你？海生啊，大伯作为过来人，劝你一句，那地方风水不好，克财，别到时候把刚赚的这1000把块钱全赔进去，又得回破岩棚里啃树皮。大伯，堂哥，你们家那8匹马力的铁船，今天没去打那些发臭的死海带吗？怎么有空来村委会关心我的投资了？你少得意！我倒要看看你怎么在那片死地里刨出金子来。
到时候赔个底朝天，可别指望我们周家接济你。那你们就睁大眼睛看清楚。刘书记，麻烦盖章吧。是聚宝盆还是臭水沟，我周海生自己担着，盈亏自负，绝不反悔。好，既然你心意已决，书给你盖。年轻人，摔个跟头长点记性，也许是好事。大伯、堂哥，这3年黑泥湾姓周，但不是你们的周。好，既然你心意已决，书给你盖。年轻人，摔个跟头长点记性，也许是好事。原来是地下洋流被堵死了，导致死水发酵。只要疏通这里，引活水进来，这里的微量元素绝对是养殖极品海鲜的天堂。海底地热温泉眼，难怪这里的地貌如此特殊。有了这股天然热流，就算是隆冬腊月，这里的水温也能保持在最适宜生长的20度左右。反季节海鲜，这才是真正的聚宝盆。海生哥，真神奇！大家伙都说这里是死水，天天来帮我撒苗，村里人肯定在背后说闲话了吧？嘴长在别人身上，随他们怎么说。我相信你，你既然敢包下这里，就一定有你的道理。怎么今天这水不仅清了，摸着还温乎乎的？这是老天爷赏饭吃，底下的暗流涌动，把脏东西带走了。乔月，这几天辛苦你。你看这海参苗，一下水就精神了，肯定能长得好。乔月，别人笑我疯，只有你信我。你放心，等这批海鲜长成，我要在这片滩滩上建全村最大的养殖场。我要让你过上连镇上姑娘都羡慕的好日子。我不要什么好日子，只要你能平平安安的，这滩涂能回本，我就知足了。回本？乔月，我要的是垄断。天哪，海参哥，长这么大了！这海参怎么比我爹以前在深海抓的还要大？现在可是冬天啊！反季节生长，加上天然温泉的矿物质滋养，这批货的品质，放眼整个东南沿海，找不出第二家。乔月，去村口迎一下，我约的货车该快到了。我这就去。我的老天！市里的冷链大砍车怎么排到咱们这穷乡僻壤来了？现在大冬天的，谁家有海鲜卖呢？海生兄弟，周海生兄弟在哪儿呢？市里年底的任务有着落了。这怎么可能？黑泥湾那种毒泥地怎么可能养出这么大的海参？这是障眼法，绝对是假的！周海生，你是不是去哪里偷来的？王经理，按咱们电话里说的规矩，反季节独家货，价格怎么算？海参1斤50，鲍鱼1斤80，这2车货我预估有500斤，我直接做主，按最高价给你包圆了。小丽，拿现金。王经理，货都在这儿了，验验吧。绝品！我的老天爷，真的是绝品！这刺身的肉刺，这鲍鱼的裙边，大冬天的，你到底是怎么种出来的？海生兄弟，你可救了我的命了！海生哥，这是什么？今天去镇上存钱，顺路去了一趟百货大楼。乔月，这段时间你在滩涂上风吹日晒，没少受苦，这是送给你的。不行不行，这太贵重了，我爹看到会骂我的。海生哥，你有钱是得留着扩大规模，不能乱花。扩大规模的钱我已经留出来了。36000块，36000块啊！他周海生一个快死的病秧子，凭什么踩在我头上拉屎？
今天全村人看我们的眼神，就像看两条狗。爹，我受不了了！别嚎了，嚎有什么用？谁能想到那黑泥汪底下有温泉？这小子命太硬了。咱们的铁船现在只能在近海打点小鱼小虾，连买柴油的钱都快凑不够了。大山，实在不行，咱们去给海生服个软吧，好歹是一家人。他现在那么有钱，指头缝里露一点儿，也够咱们过好年了。服软？要我去给那个小畜生下话？我宁可去死！爹，他不是搞养殖吗？养殖能赚多少？真正的大头在深海，在远洋。只要咱们买一艘几十吨的大船，去谁都去不了的深海区下掘墓网，一趟就能赚他1年的钱。我要彻底压死他！买大船，咱们哪来的钱？借。镇上的马三爷不是在放款吗？咱们把这房子还有那艘8匹马力的铁船全抵押出去，不成功变成人。周金宝胆子不小啊，借5000块，3分利，这可是9出13回的规矩。你每个月光利息就要还几百块，就凭你家那破铁船，还得起吗？三爷您放心，我看中了一艘20吨的2手大木帆船，那是以前商号运货用的，结实的很。只要出一次深海，打上满仓的大鱼，连本带利我一次性还清。我连我家的祖屋地契都带来了，您收好。行，有抵押就行。你签了字儿，拿钱走人。但我丑话说在前面，到期见不到钱，我就带人去收房子。哼，到时候你们一家就睡大街去吧。一定还，一定还。周海生，你给我等着！好家伙，这是谁家的大船？这得开到公海去吧？哈哈哈哈！这叫远洋大船。周海生，看清楚了吗？你那破木盆，还有你那堆泥潭，在我的大船面前，连个屁都不是。明天老子就去深海，让你看看什么是真正的海王。堂哥，买船的时候没去船底敲敲颅骨吗？少废话！我这可是花了大价钱买的名牌2手船，结实的能撞碎冰山。你就是嫉妒。好言难劝该死的鬼。堂哥，看在咱们都姓周的份上，最后提醒你一句，明天听说有大风，你这艘冰山客行最好还是别离开码头10里，否则海龙王要收人，我可救不了你。呸！少咒我！明天风越大，鱼越贵，咱们走着瞧。100年一遇的特大台风黑蛟即将登陆青石湾。海生，别干了！气象局说了，这次台风中心直奔咱们这里来，12级大风啊！快跟我回村尾地势高的地方避险，这滩涂保不住的。刘书记，您先走，带巧儿回村。我这滩涂底下有天然暗礁屏障，只要把表层的网窗固定死，底下的海参鲍鱼绝对安全。海生哥，你不走我也不走，这滩体是你全部的心血，我陪你一起守着。巧月，听话，你在我反而分心。这片海伤不了我，我向你保证，台风一停，我完好无损的去接你。都给我快点！气象局说了，大风来之前，深海区的鱼群会疯狂往水面涌，这就是传说中的台风鱼报。这一趟出去，一网就能捞几万块。金宝啊，你疯了！看那天的颜色，海参爷发怒了，现在出海就是送死。你那船再大也是木头的，扛不住12级台风的。我不去，把定金退给你，我也不去。你敢不去？老子借了3分利的贷款买的船。明天就是货日期，今天要是打不到鱼，我们全家都要喝西北风。上船！谁敢不上，老子让他以后在青石湾混不下去。
赵伯，强买强卖是犯法的，既然你不想去，没人能逼你。下来吧，大风天回家抱孙子去。周海生，你又坏我好事！你是不是怕我捞回满船的鱼，彻底踩死你？堂哥，我来不是为了揽你发财，我是来提醒你，这海里的钱得有命才能花。你那艘破木船里面早被虫蛀空了，今天出海，那它就是棺材。哈哈哈哈哈！周海生，你就是赤裸裸的嫉妒！你那黑泥湾马上就要被台风卷平了，你马上又要变成那个一无所有的穷光蛋！老子今天就去深海，把海王爷的宝座抢过来！开船！大自然要收走的垃圾，谁也留不住。老板，不能往前开了，风太大了，底舱进水了。抽水机呢？打开抽水机，咱们马上就到聚宝礁了。只要下一网，只要一网。抽水机坏了，而且不是上面漏水，是船底的龙骨断了，这船要散架了。不可能，我的大船，我的钱。救命！救命啊！我不想死！海生说的是真的，这船是棺材。金宝，我的金宝啊！你这是怎么了？船呢？咱们的大船呢？没了，全没了。海生没骗我。是棺材，真的是棺材。大山，别问了。海巡队说在深海区发现他的船已经彻底碎了，能捡回一条命，已经是老天爷开恩了。周大山，周金宝，听说你们家那艘破船昨天晚上喂了王八了，命挺大呀，人还能活着回来。三爷，您怎么亲自来了？您放心，我们人还在。钱一定会想办法还的，求您再宽限我们几个月，等开春了，我们出海打鱼。宽限？马三爷的字典里就没有这两个字儿。出海打鱼，就凭你们家那艘漏水的8匹马力铁壳子，打到猴年马月能还清本息。白纸黑字，9出13归，连本带利。今天中午12点前6500块，交不出钱，这房子、这地，还有码头那艘破铁船。全都是我马三爷的了。那船明明是你借钱给我买的，是你害我！欠债还钱，天经地义。既然拿不出钱，兄弟们请周家大伯和堂哥搬家。从今天起，这院子姓马了。你们3个赶紧滚蛋，别脏了三爷我的地盘！海生啊！大伯错了，大伯真的知道错了。你现在是万元户。这6000多块钱对你来说就是9牛1毛，你帮大伯把账平了吧。要是没了这房子，咱们一家3口就得冻死在街头啊！海生，看在你爹的面子上，你不能见死不救啊！大伯，你是不是忘了，当初你把我从这个院子里赶出来，扔到漏雨的盐棚里时，外面的风雨比今天还要冷。那时候是大伯糊涂，大伯被猪油蒙了心，咱们是一家人啊，打断骨头连着筋啊！大伯，青石湾的规矩不能只在你们占便宜的时候才作数，白纸黑字，生死由命，各不相欠。这债是你签的字，这路是堂哥自己选的，我的钱是用来建养殖场，带着村里人发财的，不是用来填你们这帮吸血给的无底洞。乔叶，我们走。真是倒了血霉！周金宝那个王八羔子，丢给我这么个烂摊子。这破房子又破又偏，挂了1整个月，连个问价的归影都没有。三爷，这青石湾穷的叮当响，谁家拿得出大几百块买这破院子呀？要不咱们干脆把这院子里的砖瓦拆了，拉到镇上去卖2手建材，好歹能回点本儿。你脑子进水了？雇车拉砖不要钱，雇人拆墙不要钱，算下来连工钱都不够。这就是个死绝户的赔钱货。马三爷，
听说你手里这套院子急着变现？哟，我当是谁呢？这不是咱们青石湾现在鼎鼎大名的万元户海生老板吗？怎么，您对这套院子有兴趣？这院子以前是我大伯的，我今天来就是跟你谈这笔买卖。海生老板果然是念旧情的人。不过这亲兄弟明算账，这院子抵押给我的时候，周大山可是按2500块算的。这房子虽然旧了点儿，但地基结实，风水更是没得挑。您要是诚心想要，我看在您海生老板的面子上，2000块，您直接拿地契。马三爷，明人不说暗话，这院子的地契在你手里压了1个月，你比我清楚它值多少钱。2000块，镇上的新瓦房也就这个价。这青石湾除了我，没人买得起，也没人敢接手这种逼得人家破人亡的绝户产。海生老板，你这话就难听了。买卖不成仁义在，你总不能让我血本无归吧？1800，这是底线。1000块，连地契带房契，我今天直接拿走，多1分钱我都不会出。你要是觉得亏，这院子你就留着自己慢慢拆砖头卖。姓周的，你别给脸不要脸！1000块就想买这么大个院子，你打发叫花子呢？知道我们三爷在镇上是什么地位吗？既然马三爷不缺这1000块钞票，那打扰了。慢着，海生兄弟，留步！行，海生兄弟真是把算盘打绝了，1000就1000，全当三爷我今天交你这个朋友。拿地契。这地方该换个样子了。我的乖乖，连推土机都开来了。海生这是要把大山叔的院子平了？什么大山叔的院子？人家海生上午刚花了1000块现大洋，从黑哥手里把这地契买下来了。现在这地儿姓周海生的周。周老板，我干了20年工程了，这房子的墙体还算结实。您要是想翻修，直接在上面加盖1层就行，能省下一大笔砖钱和水泥钱呢。这全部推平，实在太可惜了。李工，我要建的不是普通的瓦房，是3层楼，1楼要做大客厅，2楼起居，3楼要带大露台。这老房子的地基根本承受不住3层楼的重量。3层楼，周老板，那这工程量可大了去了，地基得挖下去2米，全得用钢筋混凝土浇筑，光这材料费，估计就得大几千块啊。这是先期材料费的定金，钱不是问题，我要的是质量和速度，连1块旧砖都不要留，把这片老房子彻底推平。得嘞，周老板痛快，弟兄们准备干活，开推土机。全塌了，那可是咱们周家的根啊！周海生，你这个畜生，你连个念想都不给我留啊！塌了好，塌了干净，他有雷达，他能看到海底的龙王，咱们斗不过他的。爹，我冷，我饿。报应，这都是报应啊！当初为什么要把那铁船留下来啊？海生，你没开玩笑吧？这图纸上画的，每层都有3个房间，还要在楼顶建个大水塔，把水直接通到屋里头。对，1楼留作会客和吃饭的地方，2楼咱们住。我托人去市里订了一套抽水马桶和洗脸盆，等房子建好了，就不用大冬天跑去外面上旱厕了。抽水马桶，那得要多少钱啊？海生哥，咱们现在虽然赚了点，但黑泥湾那边的网箱还要维护，还要进饲料，这建房子的开销也太吓人了。巧月，账不是这么算的。黑泥湾现在的出货量，每天净利润都在100块以上。市里海鲜供销社的王经理已经跟我签了长期的保底合同。建这栋楼的预算我算过了，大概需要15000块，我手里的流动资金完全够用。15000块，盖一栋房子？乖乖，这得抵得上镇上那个国营厂长10年的工资了。钱赚来就是用来改善生活的。林叔，等房子上梁那天，我就正式带着彩礼去您家提亲。海生哥，你又拿我打趣，房子还没打地基呢。快了，3个月内，这栋楼一定能立在青石湾的村头上。到时候，我要让全村人看看真正的排场是什么样。
我的老天爷啊！这铁根当也太大了吧！这得有50吨吧？比周金宝以前买的那艘破木船大了整整1倍。你懂个屁！木船能跟这精钢打造的铁船比吗？听说这上面装的是纯进口的大马力柴油机，能直接开到公海去打几百斤一条的大金枪鱼呢。这得要5、6万块钱吧？各位乡亲，今天这艘青石湾1号正式入港了。但这艘船不仅是我周海生的，它也是咱们整个青石湾的希望。今天我在这里正式宣布，青石湾渔业合作社成立。好，海生有出息了。我周海生做人恩怨分明。以前我落魄的时候，谁借过我1碗米？谁帮我修过一次网？谁没有落井下石？刘书记那里的账本上记得清清楚楚。凡是记录在册的乡亲，今天都可以免资入股合作社。我出大船，出黑泥湾的技术，大家只需要出力出工，跟着我干。每天保底工资2块钱，年底咱们再拿出总利润的30%，按股分红。只要跟着我周海生干的，不出3年，家家户户都能盖上红砖大瓦房。海生老板仗义，我以后就跟着海生老板干了。让我往东，绝不往西。对，海生老板这是带咱们全村人发财啊，比周大山那一抠搜的一家子强1万倍。爹，是肉，好大块的肉啊！我快饿死了，咱们进去吧。就说是去随礼的。走，咱们怎么说也是姓周的，打断骨头连着筋。今天他搞这么大排仗，当着全村的面，他敢把亲大伯往外赶。他要是敢不给咱们饭吃，我就在大庭广众之下骂他不孝顺，让他下不来台。哟，我当是哪儿来的叫花子，原来是周大山和周金宝啊！怎么跑这儿来要饭了？王二狗，瞎了你的狗眼！我是周海生的亲大伯，里面摆席的是我亲侄子，你一个臭打工的敢拦我？赶紧给我滚开！我要进去做主桌。就是，信不信我让我堂弟直接开除你？别跟我套近乎，现在这里是合作社的重地，周老板定下的规矩，今天赴宴，要么是入股的股东，要么是干活的工人。你们2个算什么东西？是拿钱入股了，还是出力干活了？就是。大山叔，你忘了当初你怎么把海生哥赶出门的？那天下着大雨，你连把伞都没给人家，现在闻着肉香就跑来认亲戚了。海生，好侄儿啊！大伯来看你了。大伯也不求别的，给我们在合作社安排个扫地倒垃圾的活就行。大伯，你是不是记性不太好？这院子里坐着的是当年我连饭都吃不上的时候肯给我半块红薯，肯借我补网工具的人，他们是我的股东，是我的兄弟。而你呢？你不仅霸占了我爹用命换来的抚恤金买的铁船，还在台风天把我赶进漏雨的盐棚。你当时是怎么说的？各凭本事吃饭，饿死在外面，别脏了周家的地。这几句话我一个字都没忘。那时候是大伯糊涂，大伯被钱蒙了心呐。海生，你现在这么有钱，这大船，这大楼，你8根汗毛都比我们要粗，赏大伯一口饭吧。规矩就是规矩，白纸黑字签的断亲书，上面按的红手印是你自己按的。我周海生的桌子上，就算是给看门的土狗吃剩饭，也轮不到你们。二狗，这合作社的规矩是谁穷谁有理，还是按规章办事？按规章办事，无关人员一律不得入内。赶出去！再敢靠近大门半步，直接报警说有人寻衅滋事。我的肉，我的船，全没了。各位乡亲，今天咱们海生老板大婚，这是男方准备的过门彩礼，大家听好喽！大件彩礼，14寸北京号彩色电视机1台，双缸洗衣机1台，香雪海电冰箱1台。我的娘哎，彩电加冰箱，这3大件凑齐，就算是在市长家里也见不到啊！这得要多少外汇券啊？足金首饰1套，包含金项链、金镯子、金耳环，
现金彩礼9999块，寓意长长久久。1万块现金，就当彩礼直接送女方了。我的个乖乖，巧月这丫头这是掉进蜂窝里了，这哪是嫁人，这是嫁给龙王爷爷了。海生啊，林叔没多大本事，这闺女跟着我在这海滩上吃了半辈子风沙，今天我就把她交给你了，你好好待她。林叔，您把心放回肚子里。这栋3层洋楼，房契上写的是巧月的名字，合作社3成的干股也是巧月的。这辈子，只要我周海生还有一口气在，就绝不会让他吃半点苦。谁敢让他受委屈，我就让谁在青石餐待不下去。好小子，上车出发！那本来是我的，这排场本来是我的。如果我没买那艘破船，如果我没得罪他，爹，我好后悔啊！我真的好后悔啊！规矩，他懂规矩，咱们不懂规矩。报应，这都是报应啊！咱们周家生生把一条能上天的真龙逼成了催命的阎王，全完了，全完了！海生哥，我到现在都觉得像是在做梦。不到1年的时间，那个漏雨的盐棚没了，大伯一家恶人有了恶报，咱们真的住进了这么大的房子，还带全村人建起了这么大的合作社。巧月，这不是梦，这是我们一步一步算出来的，是用规矩立起来的。大伯他们信奉的是谁拳头大谁有理，那我就用他们最在乎的钱和排场，彻底碾碎他们的骨头。你看，这大船，这汤图，这3层洋楼，这就是我们手里的筹码。以前这片海是吃人的风浪，现在它是我们青石湾的印钞机。从今天起，青石湾不讲周大山的规矩，这片海我们说了算。